哇塞，猎人厉害！客人本次进场要解决2个问题，一个是冷车吹油会熄火，另外一个是后轮卡住的部分，我们都已经找出原因并解决了。但对于骑车的人员，你们是不是希望安全又不要误入？所以 Hanson 哥都会提供一个安全性的见解。怎么样的见解？让我们接着看下去吧。前轮气嘴龟裂，龟裂有可能会造成漏气的情形。前轮胎纹 OK， 后轮胎纹已到达红色安全线，后面气嘴 OK， 方向灯 OK， 看一下大灯，大灯现在独立了，看一下远灯、近灯，这个灯目前是不亮。右边方向灯、左边方向灯，目前后灯泡不亮，打开了还是没亮。看一下刹车灯，灯泡可能有烧掉。我看一下刹车油，刹车油整个已经变质了。电池良好，电池良好，内阻值是15，蓄电力是没问题的。我们所有健检的项目，我们会分为安全性跟一些耗材性的预防性更换。那我们会跟车主做一个讨论，看本次想要解决到什么部分。